吃的。10种神仙做法，学会了给家人露一手。第1种，告诉大家一个小秘密，家里吃剩的黄瓜皮，你可千万别浪费了，做成这个颜色清新、味道清新的小包子，既好吃又有营养，关键是做法也简单。黄瓜清洗干净再去皮，像这样颜色深的黄瓜，包出来的包子更好看。用茶把炒成丝，加入少许的盐，翻拌均匀，直接下手，使劲揉搓，把多余的水分攥干净，用刀拦几下，不需要切太碎。肉下里加盐、味精、花椒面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用手朝一个方向多搅一会儿，放入适量的调料油，葱花姜末不能少。拌匀以后放冰箱冷藏备用。100克左右的黄瓜皮，加入250克的水，用绞肉机或者是破壁机打成汁。1斤面粉，加入5克白糖，促进发酵。一包这个发面袜。它是酵母的升级版，发面特别快。加入过滤好的黄瓜汁270克左右，搅成面絮，多揉一会儿，揉成这样光滑细腻的面团，不需要发面，直接下成等份的小剂子。包之前加上处理好的黄瓜馅，我又加了点青椒，更好吃。擀成边缘薄，中间有鼓肚的皮，包子皮不能擀太薄，太薄了发不起来。按照自己的手法包成小包子，做好以后摆入蒸屉，醒发到体积明显变大，按压能回弹。包子小，水开上锅蒸12分钟。喜欢的收藏试做，我是英子，每天为您分享一道家常美食，喜欢的关注我。第2种，你一定想不到，把胡萝卜倒进面粉里，这个做法真的太好吃了，而且对我们的眼睛非常的友好，不用擀面，也不用揉面。树上摘的胡萝卜切成薄片，上锅蒸熟，倒进吃饭的大碗里，加入3个顺产的鸡蛋，用我的左手搅拌均匀，倒入500克的普通面粉中，加入40克白糖，倒入1包耐高糖酵母粉，搅拌成浓稠无颗粒的面糊，盖上保鲜膜，醒发至2倍大。醒好的面糊全是蜂窝孔，搅拌面排出空气，准备几个可以重复使用的锡纸碗，耐高温蒸烤皆可用。刷点食用油，倒入调好的面糊，放上红枣碎，撒点黑黑的白芝麻，放进蒸锅里，水开计时蒸20分钟。家人们，有缘刷到这个视频了，就帮忙点个小红心支持鼓励一下吧，非常的感谢大家。关火焖2分钟出锅，这样做的胡萝卜发糕松软香甜，比面包还好吃。做法简单，大人孩子都喜欢，学会了你也试试吧。不知道小碗在哪里买的朋友，可以点我头像哦。第3种，只需要用筷子卷一卷，就能做出好吃的葱花饼，外脆里软，葱香十足，吃上一口又酥又香。首先准备300克面粉，加2颗酵母粉，180克温水，先搅成面絮，再揉成光滑的面团，在一道面垫上给它搓成长条，切成均匀的6份，再把它搓成长条形，放入盘子里面，盖保鲜膜，让它松弛一会儿。这时候我们再来调味油酥，碗中加2勺面粉，大半勺椒盐，再淋上1勺热油，激发出香味，油酥就调好了。再把醒好的面团擀成长方形的大面片，在面片上均匀的涂抹上1层油酥，再撒上1层葱花，用2根筷子像我这样给它卷起来，两头给它收一下口，然后直接给它按压一下，再擀成一个长方形的饼，表面刷上一点清水，撒上白芝麻，锅中刷一点食用油，再把饼放进去，盖上盖子，小火慢烙，烙至一面金黄上色再翻面，烙至2面金黄酥脆即可出锅，外酥里软的层层分明，焦香酥脆，还带着葱花的香味。学会了你也收藏回家试试吧。第4种，面粉别总是蒸馒头了，教你一个懒人新做法，全程手不沾面，不油不腻，出锅比面包还松软。做法还非常简单，碗中加300克面粉，适量白糖，打入2个鸡蛋，200克纯牛奶，3颗干酵母，200克我加的清水，用我的左手给它搅拌均匀。多说点红心是情分，不点红心是本分。有缘看到这个视频了，就帮忙点一个吧，让我欠你个大人情，非常感谢。面糊全是小气泡，再给它搅拌几下排气，倒入无油无水的锅中，像这样表面出现密集的小气孔就可以翻面了，煎至2面熟透即可。好吃的牛奶小松饼就做好了，老人孩子都喜欢，奶香浓郁，松松软软的，比面包还好吃。学会了你也收藏，回家试试吧。第5种，老北京麻酱烧饼的保姆级教程来了，外面酥到掉渣，内里层次丰富，做起来也没啥难度。厨房新手小白也可以大胆尝试，外面酥脆里面柔软，老好吃了。准备400克面粉，放入4克发面旺，倒入240克温水，搅拌成面絮，下手和成一个光滑的面团，先在温度醒面20分钟。芝麻酱用倒入食用油稀释，放点椒盐，一点老抽上色，搅拌均匀，调成视频中的颜色。醒好的面擀成上窄下宽的长方形，芝麻酱淋在上面涂抹均匀，撒上一点干面粉增加层次，从一头给它卷起来，要边卷边称，再切分成等份的面剂。一个小星星对姐妹来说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讲能开心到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就辛苦您帮忙点一个，非常感谢。取一个面积抻长对折，向里窝收拢成一个圆形，蘸一下水，再蘸一层白芝麻，最后擀成一个小圆饼。平底锅预热，饼的上下刷上食用油，中火烙制，一面定型翻烙另一面，烙至2面金黄酥脆就可以出锅了。这个麻酱烧饼放凉后会非常的柔软，里面满满的芝麻酱，回味无穷。把这个视频收藏起来，不然我怕你刷着刷着视频就找不到我了。第6种，家里有面粉的一定要试试这个汤福饼，真的太好吃了，外皮酥酥脆脆的，吃起来香酥可口，大人孩子都喜欢吃。碗中准备300克面粉，1勺白糖，
放3克高活性酵母粉，180克温水，先给它搅成面絮状，再加上少许食用油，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，盖上保鲜膜醒面20分钟。我们再来调一个糖油酥和一个油酥面，碗中加60克面粉，60克白砂糖，40克食用油，搅拌均匀，糖油酥就做好了。碗中加45克面粉，40克食用油，搅拌均匀，油酥就做好了。洗好的面团直接移到面垫上，给它揉光滑，再把它擀成一个长方形的大面片，加上刚刚调好的油酥面，给它涂抹均匀，再把它从上往下卷起来，斜刀切成均匀的6份，把两边给它对折起来，团成一个小圆球。全部做好后，给它盖上保鲜膜，松弛5分钟左右。松弛好的面团给它擀成一个大圆饼，放上调好的糖油酥，涂抹一半就可以了。再给它对折起来，然后再给它折一下，中间给它切上一刀，然后像我这样给它折过来，蘸上糖芝麻，像这样擀2下饼胚就做好了。放进盘子里面，烤箱200度，烤上20分钟左右即可。满屋飘香，外皮特别的酥脆，喜欢的姐妹一定要回家试一试。第7种。今天做了可以当备餐的双层口袋饼，简单省事，一次发酵就可以。双层的口袋，不管是夹肉还是夹菜都好吃。400克面粉，加入4克砂糖，促进发酵；4克酵母，220克温水，先搅成面细，揉中片软的面团，静置5分钟。这个时间来调一个油酥，面粉、椒盐、熟油，搅拌均匀，油酥就调好了。醒过的面很容易就揉光滑了，搓长面团等分8个小剂子，再把每个小剂子揉出小圆球后，取第一个，先按压一下，擀成一个圆饼，均匀的涂上一层油酥，像这样对折2次，叠成一个三角形，全部做好，取第一个松弛好的开始擀开，先按压一下，再推开，两面都擀一下，擀得薄一点，再喷点水，撒点芝麻会更香。全部做好，松弛10分钟。平底锅提前预热，喷一油开始烙饼，两面也喷一层油，盖上盖子烙，一面上色翻个面，烙的这样两面金黄上色就可以出锅了。每一个都是这样的双层空歇，早上热一下，加上喜欢的菜和肉，当个早餐非常方便。第8种。不用和面，几张饺子皮就能做香喷喷的千层肉饼，满屋飘香，酥脆又好吃。肉馅里放葱花、盐鸡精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蚝油，搅拌均匀备用。准备1张饺子皮，铺上肉馅，再盖1层饺子皮，再铺肉馅，再盖饺子皮，就这样铺3层肉馅，4层饺子皮，然后锁紧边边，再按一下，用擀面杖擀成油蛇状，中间划成小条，像这样折起来再卷起来，再按压紧致。油热下锅煎，两面煎至微黄后，倒入半碗清水，后盖小火，焖至水分收干，再多翻几次面，煎至金黄酥脆即可。第9种。一定想不到，普通的面粉倒入开水锅里，瞬间就能做出外面卖30多1张的酱香饼。这个不一样的做法真的是超级简单，酱香浓郁，比外面买的还要好吃。今天5秒钟教会你，锅里水开，倒入250克面粉，搅成面絮，倒入1碗我加的凉水，250克面粉，放1勺盐。我把详细配料写在视频结尾了，有缘刷到了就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，擀成一个长方形的大面片，表面喷点油，平底锅预热刷油，把饼放锅里，使用铲子推出褶皱，定型后给它翻个面。酱香饼好吃的关键就是刷上这个秘制酱，很多大厨都是用的这个酱，味道超级棒，配料表也干净。我把它放在左下角了，撒上芝麻和葱花，香喷喷的酱香饼就出锅了，外酥里软，比买的还好吃，连挑食的孩子都喜欢，点个拇指保存起来，你也试试吧。第10种。很多人做梦都想不到，玉米面倒入滚烫的牛奶中，出锅就是一道经典的美食。做法居然这么简单，锅中倒入100克纯牛奶烧开，放100克玉米面，凉至温热，打入2个鸡蛋，3克发面旺。平时发面总是发不好的，一定要试试。这个发面旺没有姜母味，可以做各种发面的美食。再放200克面粉，搅成面絮，加15克食用油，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。先不用发面，直接擀成长方形，上面刷点油，撒点干面粉，像视频中这样上下切上3刀，中间不要切断，再像叠被子一样一层一层叠起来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却能让我开心好几天。这个视频就麻烦您点个红心支持一下吧，真是太感谢您了。把边缘捏严，擀成厚一点的圆饼，上面刷点水，撒点白芝麻，用擀面杖擀下，防止芝麻脱落。放入温水锅中醒发20分钟，水开计时蒸15分钟。出锅后放到锅里，煎到两面金黄更好吃。这样做的千层饼蓬松暄软，层次分明，老少皆宜。喜欢